我闺蜜要跟她男朋友分手了。没咋才跟你说了？没有啊。那你是怎么知道的呢？你听我说呀，她男朋友往常的工资是11000正好，但是这个月只转了10393，那么剩下的会去哪儿呢？会去哪儿？听我细细道来。她男朋友一直想去看一场电影，但是一直没去上网查了一下他家就近电影院的团购，一张电票38，两张电票正好76，那么看电影怎么能缺少得了爆米花呢？一桶爆米花32块钱加在一起，剩余的499会去哪儿呢？去哪儿了？他家就近的酒店，奢华总统大床房，499加在一起正好670块钱，那么11000减去607等于10393。哇操！但是你闺蜜不一定能想到这些。我这么笨都能算得出来，她怎么算不出来呢？啊，那也是。哎，你俩不一个公司吗？你还没发工资啊？